弘扬中华文化，洛杉矶华文作家协会最近特别举办了新书发布会，而且正式更名为美国洛杉矶华文作家协会，要用笔墨纸砚连接全世界。秘书长李山表示，此次共展出包括作家郑浩的长篇纪实作品《美国想说爱你不容易》，以及16位会员的优秀获奖作品。除此之外，迎接2018年，协会更准备在中国出版40万字的会员专辑，展示洛杉矶当地众多文人墨客的精湛文笔。东森新闻彭良明俊洛杉矶采访报道。